他说啊，他要像一个战士一样，他要倒在舞台上，他要一辈子都唱歌。心肝拢有遐音符在跳，我这个台语歌听，咪要无去啊咧。伊愿说出酒杯放火，伊要求当今爱就到晚上拍鼓啊，伊才当听，知无？爸爸的梦是我灌在我的心上，他希望我能够继承他的歌唱事业，他未达到的目标，他都希望我能够帮他完成。偏偏对你钟情。说实在，很不想被训练，除了需要每天训练的时间要出现之外，那我都会自己。很安静的躲起来，这样。7岁，妈妈就分开了，父亲就离开这个家庭，爸爸离弃我的那种感觉，一直留在我的心中，一直到长大。哭泪这首歌变成真的，啊，爸爸，你以前怎么写这首歌给我唱，唱到我变孤儿？不敢听，讲你离开这。阿爸讲，不管是好场，也是歹场，咱拢一定爱认真唱。只要有人听，咱拢一定爱认真唱。我偷看阿爸心酸。